老铁们，到饭点了，简简单单，今天豪横一下吧，买点黄标牛排，嗯，便宜，反正，哎呀，这品质我就跟它的色儿吧不一样，就得一嘎黄，是没黄的，便宜。哎呀妈，屁股多呀，屁股多。这些就在用。屁股太多了，哎呦，
不咋地也行，它多少有一嘎肉，啊，10块钱一斤买的脆骨排，挺好，嗯。